上帝啊，求你甲我创造清气的心，互我的内面有换心正直的神。毋通赶我，互我离开你的面；毋通对我收回你信的神。求你互我悠然得到你救恩的快乐，想使我有自由的神来扶持我。请咱来吟圣诗307首。当圣神伫我的心，圣诗307首。当圣神伫我的心，我要学老主，亲像早时大笔王。当圣神伫我的心，我要学老主，亲像早时大笔王。我要学老主，我要学老主，亲像早时大笔王。我要学老主，我要学老主，亲像早时大笔王。用使徒圣经来告白咱的信仰。我信上帝，全能的父，创造天地主宰。我信耶稣基督，上帝的独生囝，咱的主。伊对圣神投胎，对在世女玛利亚出世，伫本州彼拉多任内受苦，顶十字架死，埋葬，落阴府。第3日，伫死人中搁活，上天，担坐伫全能的父上帝大屏，伊要对遐搁来审判活人甲死人。我信圣神，我信信公同的教会，圣道的相通，罪赦免，肉体搁活，永远的活命。阿们。请咱来启应。启应文第26篇，启应文第26篇，请咱三角来启应。着称赞上主，伫正直的人聚集的大会中，我要专心感谢上主。上主的作为真奇妙，互伊爱伊作为的人拢通学习。伊的作为充满尊贵威严，伊的公义永远存续。上主行奇事，互人纪念。伊有恩惠，有怜悯。伊赐美娘，互敬畏伊的人。伊会永远记得伊的约。伊对伊的子民显明伊的作为有大权能。
将日本的产业赐予因，伊的手会所做信实公平，伊的教示拢可靠，永远袂改变。照信实正直执行。伊救赎伊的子民，甲因定永远的约。伊的名是圣，通敬畏。敬畏上主是智慧的根本。尊敬的人才是聪明。上主应该永远受称赞。这时，请咱大家额头来祈祷。耶和华，阮伫天里的爸爸啊，你的名伫全地到遮悬大。你将你的荣光摆设伫天里，遮的天讲起你的荣光，共享报用你的手所做的。世间人是甚物？你少年伊，你设立伊管理你的手所创造的，下万米伫伊的骹下。空中的鸟、海里的鱼，甲既若经过海里的路的，拢下伫伊的骹下。阮的主啊，你有无限的恩典？你互阮会当来到你的施恩宝座前，为着要得到你的怜悯、恩典、赦罪。阮要来向你认罪，因为阮并无管理好你交托互阮美丽的世界，直到地球的环境受到破坏。伫个七月初，日本正港热海，因为落大雨引起的土石流。7月中，西欧的国家德国、法国、荷兰、比利时、卢森堡嘛讲落大水，是超过100年以来毋捌看见的雨水。抑阁有中国、荷兰的郑州水灾，遮个灾害拢是造成一寡人的死亡、受伤甲失踪。今年除了世界各所在的水灾，美国甲俄罗斯嘛是受到森林大火的灾害，真正应验了红十字架协会的世界灾害报告讲，毋是热浪就是大水的灾害。温度的升悬，极端的气候愈来愈明显，气候的变化对整个生态系统造成真负面的影响。短短无到1个月的时间，阮看见遮尔济的灾害。阮无做好管理的责任，阮应该来采取搁较积极的行动，伫阮每一日的生活中间来做好环保的工作。阮也要继续为着新冠肺炎的疫情来祈祷。阮台湾的目标是7月底要有25%的疫苗覆盖率。感谢上帝，你互阮台湾提早达到。政府由员搁伫个疫苗的购买顶头来拍拼，阮搁需要搁较侪疫苗。阮要继续主你来祈求，求你为台湾来开路。总是伫个南亚的一寡国家，印尼、印度、泰国、越南的疫情也未稳定，世界一波搁一波的疫情，求你继续来怜悯看顾。阮真盼望会当早一日恢复到日常的生活。若要为着教会集体来祷，伫个病院工作的兄姐有秀玉、于林、奎元、银君、约翰、伊颖、主雅师母甲罗安，求你存你的圣手抓查保护因，特别是伫个即段疫情的期间，你将你平安的心放伫因的心里。也要为着年长的身体欠安的集体来祈祷，有姚长老、玉卿长老、侯长老、周长老娘、金沙长老娘、韩木姐、吴真姐、淑美姐、阿师姐、铁红兄，求你的怜悯，求你的医治，也求你听因的祈祷，互因伫个软弱的时阵，永远会当听到你，得到你的安慰。阮也要为着教会独居老人的共餐事工，交托伫主你的手里，因为这是你互阮的责任，你爱阮去帮助需要的人。阮将即个时间分别做圣，求你的灵甲阮治地。也透过郭牧师信息的分享，来坚固阮每一人的信仰。即时，阮也要用主你所教示阮的祈祷文来祈祷讲：阮伫天里的爸，愿你的名圣，你的国临到，你的旨意伫城，伫地里，亲像伫天里。阮的日食今日互阮，赦免阮的辜负，亲像阮也赦免辜负阮的人。无你带阮入地试。就救阮脱离迄个歹个，因为国、权能、荣光，拢是你所有，代代无尽。阿免。
享受上帝的话。咱来看今日圣经，伫个新约路加福音段第1章，有2位的所在。第1位是对第5节到17节，第2位是对第26节到38节。约翰福音段第1章第5节。当犹太王希律的时，有属阿比亚班的祭司，名撒加利亚。伊的某是阿伦的后裔，名叫伊丽莎白。因2人伫上帝的面前是义的人，照主一切的诫命礼仪来行，无通嫌。总是因无囝，因为伊丽莎白未怀孕，2个人年岁又阁老。迄时，撒加利亚照伊的班列行祭司的职，伫上帝的面前，照祭司即份的列抽签，得到入主的殿烧香。当烧香的时，百姓规阵伫外面祈祷。主的天使忽然出现，互伊看，徛伫香坛的正边。撒加利亚看见，就戆影惊吓。天使对伊讲：“撒加利亚啊，莫得惊，因为你的祈祷已经听见啦。你的某伊丽莎白要生囝，你就甲伊号名叫约翰。你要欢喜阁快乐，侪人也要为着伊出世来欢喜，因为伊伫主的面前要做大，葡萄酒甲一切酒拢无啉，对老母的胎就互圣神充满。伊要互以色列户的侪人活转来归主，就是因的上帝。伊要用以利亚的心神甲才能，行做头伫主的面前，互做爸的活转心养日囝，互培育的人趁义人的智慧，为主备办合音的百姓。第26节，到6个日，天使加百列奉上帝所赐到加利利一个城，名叫拿撒勒，就近一个在昔日，就是已经配定互大毕家的一人，名叫约瑟。这个在昔日名叫玛利亚。天使入去对伊讲：“得到大恩的人啊，平安，主甲你伫地。”玛利亚不知戆影伊的话，想这个请安是甚物意思？天使甲伊讲：“玛利亚啊，无你惊，因为你得到上帝恩典。但你要怀孕生囝，就甲伊号名叫耶稣。伊要做大，称做至悬的下囝。主上帝要用伊的祖大卫的位予伊，伊要做王。”伫雅各的家到代代，伊的国也无穷尽。玛利亚对天使讲：“我袂有家人，怎样要有即个事？”天使应伊讲：“圣神要临到你，至悬的权能要庇荫你，所以对你生的要称作圣，做上帝的囝。过你的亲戚伊丽莎白已经老也怀孕。”平素称做未怀孕的，但有生6个日啦。因为上帝所讲的话，无一句无力。玛利亚讲：“我是主的女婢，愿照你的话应验伫我。”天使就离开伊去。正道要请郭牧师，伊今日的题目是圣经中的妇女。来自编言的声音第8讲。各位亲爱的弟兄姊妹，大家平安。感谢上帝，互咱伫金主日游园用线上直播的礼拜，咱照时来举行礼拜。虽然咱的政府对7月27开始将这个疫情
降落来到第2级，也稳准咱教会礼拜的中间会通有50人但是因为咱教会空间的限制，所以暂时到8月初9进前，拢犹原是用线上的礼拜来进行。期待会通过当天中集伫遮做真好的演议以后，才正式来做开放实体礼拜的准备。帮咱兄弟姊妹伫这2个多月的时间，无来到伫教会聚会，感受到迄个真孤单的感受吼。咱伫上帝面前需要搁再一摆用智慧来将这整个实体礼拜的准备做好势，才会通开始实体礼拜吼。愿上帝帮助咱，互咱伫疫情的这段时间，犹原会通照时照起工来起做礼拜。咱只是同心来祈祷。做你的圣神交阮三角地地，你的圣神进入到伫大会中，互阮无论是伫礼拜堂内底的同工，还是踮伫线上遮的兄弟姊妹，阮平平通过礼拜，会通甲上帝面对面，甲上帝连结。求你的话语成做阮的帮衬，也互阮伫礼拜中间，搁再一摆看见上帝你恩典是落伫阮中间。阮安尼献上祈祷，恳求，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阿门。最近咱生活中间，互咱上定定咧讨论的一个话题，就是你有煮有风射啊未？自从今年5月中旬，政府发布防疫进入到第3级的警戒以后，过去检察认为讲免真着急来煮有风射遮的人，就拢赶紧进入到伫政府公费疫苗有约登记的系统内底来做登记，恐惊家己互即个新冠病毒来感染着。所以，当咱每一工若是拍开电脑，还是讲拍开手机，看即个社群的网站，不管是 Facebook 还是即个 IG 拢看到每一个人拢伫遐展示家己已经注有风射，即个黄卡，即个疫苗接种记录卡，咱拢伫个相片拢放伫即个社群网站的顶悬。有影对遐还未注有风射的人来讲，看到遮个人已经完成注有风射即款的代志，拢有一款酸葡萄的心态我拢还未注着，恁拢注着当然，也有一寡人，伊会家己安尼来消遣讲，好咧加在，我是身体较臃肿的人，所以到即阵还未互人通知爱去注有风射。毋然呢，也有一寡人伫咧看到已经完成注有风射的人，因产生侪即个副作用，有诶发烧规身躯酸痛拢无法度振动，无法度工作，就会自我安慰讲，好咧加载，我是身体臃肿的人所以若无我即时去注即个有风射，我检测啥物代志拢免做检测亲像进前讲在中间，我有分享的台语歌手陈蕾所唱迄首歌欢喜就好。伫歌词的中间就安尼讲起，伊讲有人讲好，一定有人讲歹。即个世界无绝对的好，甲绝对的歹，即项事。所以真侪代志拢是一体两面一体两面。若是要讲好，还是要讲歹，完全是在伫咱的心态。咱认为讲伊是好，咱会感觉伊是好；若是认为伊是毋好，就是毋好。所以伫欢喜就好这歌后壁，伊阁安尼讲，若莫想遐多，咱生活较自在。有影伫生活中间，常常出现的遮侪烦恼。有真侪拢是因为想多。其
其实伫疫情忧患真严重这段时间，想多，并袂去改变什么款的结果。所以只要咱会通来遵行疫情指挥中心防疫新生活的规定，就会通平安来经过每一天。也就是讲，轮到咱爱去住有风社的时阵，咱就赶紧来预约登记。也犹原伫咧听候住有风社的人，互咱嘛毋免伤过操烦，因为总有一天会轮到咱。所以伫这中间要鼓励咱兄弟，咱若还未住有风社的，毋免烦恼。咱若是照期间安尼来排列的时阵，检采咱拢排会着。伫今日经文中间，咱看见两位妇人人，也是这经文中间的主角。就是伊丽莎白甲玛利亚，因两人是亲情啦，是表姊妹的关系。咱对两人的身上无学得看出，发生伫因的身上这项代志，一定也为着因带来真大的操烦。伊丽莎白伊所烦恼的是袂当生育，佮已经年岁大；也玛利亚因的烦恼是也袂出嫁。要来有这个怀孕的代志。伊丽莎白是犹太王希律时代的祭司撒加利亚的某，伊也是亚伦的后代。因两人伫上帝面前拢是义人，遵行上帝一切的诫命甲礼仪，是无通指责的。总是因两人并无后生啊。因无生养囡仔，值得咱注意的就是经文中间并无记载着伊丽莎白袂当怀孕生囝的原因。伫之前讲道中间，检采咱有提起这个撒拉，是讲这个汉娜。撒拉是因为耶和华互伊无法度生育。汉娜的记载也讲耶和华互汉娜袂当生育。所以对这两个人，咱会通知影一样事，就是讲，因两个袂当怀孕生囝，拢是出对上帝的作为。虽然安尼，咱相信伊丽莎白袂当怀孕的原因，也有可能是上帝的计划甲安排。目的就是要互撒加利亚，伊有领受到真要紧的启示。所以当撒加利亚照这个祭司的班列，伫上帝面前来做祭司的职分的时阵，有上帝的使者来显现。撒加利亚看见就非常的戆硬惊吓。这时天使就对伊讲：“伊讲撒加利亚无得惊，因为你的祈祷已经听见啦。你的某伊丽莎白要生囝，你就甲伊号名叫约翰。你要欢喜佮快乐，侪人也要为着伊出世来欢喜，因为伊伫主的面前要做大。葡萄酒甲一切酒拢无啉，对老母的胎就互圣神充满。伊要互以色列户的侪人活转来归主，就是因的上帝。伊要用以利亚的心神甲才能，行做头伫主的面前。互做爸的活转心，伫囝，互背逆的人趁义人的智慧，为着主备办合用的百姓。咱对天使所讲这话，检采会通想到一项代志，就是讲撒加利亚为着会通得到囡仔，一定也上帝祈祷真久的时间，但是伊直无法度得到上帝的回应。当上帝通过伊的使者，撒加利亚来宣布这个好消息，互伊反倒认为讲，这项事敢真正会成就。所以就应天使讲：“我对怎样知这个事啊？因为我已经老，我的某年岁也老啦。”撒加利亚的反应，是毋是也互咱想起当初的亚伯拉罕？当上帝使者对亚伯拉罕讲：“
你要生囝，贝拉罕嘛讲，我已经老啊，哪有可能？检西人讲真奇怪，拄则毋是有提起撒加利亚伫上帝面前是一位义人，这表示伊对上帝的本质、上帝做代志的方式，应该有完全的认捌、完全的了解，并且伊会通遵行上帝的诫命律例。那呢，为什么撒加利亚无要相信天使所讲的话？敢讲伊无相信伫上帝无恶正的事吗？所以天使就指出，当你要真真袂讲话，到这的事得到正一日，因为你毋信我的话，就是遐个到期要应验的话。这样事果然就照天使所讲的发生。当这个撒加利亚伊伫遐任职结束，出来时阵，煞变做下教袂讲话。后来伊丽莎白真正怀孕啊！这互伊会通将伫人间迄个见孝代来除掉。因为伫犹太人的观念中间，你若袂当为着丈夫生囝，这是因为互上帝咒诅处罚的原因。即款的侮辱会跟对伊一世人。当伊已经怀孕生囝，所以伊就会通将即个见孝的代志来除掉。既然怀孕是一项值得咱真欢喜的代志，咱看经文的记载有讲，伊伫遐稳重5个月的时间啦。伊既然要除掉即个侮辱，佮怀孕，伊伫遐稳重5个月的时间，啥物要安尼做？就学者认为讲，伊丽莎白伊的稳重怀孕的代志，原因有几款。第一就是讲，因为怀孕的初期，咱常常讲怀孕前3个月，莫黑白人讲你已经怀孕啊所以伫这3个月中间，初期检测迄个怀孕的现象也无真明显，所以伊丽莎白伊为要避免厝边头尾伫遐讲有诶无诶，所以伊就点点无讲。第二是讲，有可能伊丽莎白伫即段时间内底，伊会通专心伫遐感恩甲学乐，因为伊是一位敬畏上帝的义人，伊感觉敬拜上帝是大心伊爱去做的代志，所以伊伫遐稳重5个月时间。第三是为着要亲像伊的丈夫共款的款式啦，就是诚说下教，毋是讲伊无相信的下教，是伊暂时将这样代志，也稳重起来，无要去人来宣扬，这是上帝奇妙的作为。咱也知影讲，后来伊丽莎白敢若甲一个人讲这样代志，就是玛利亚，这个天使听到，天使对玛利亚讲。你的亲情，你的亲戚伊丽莎白已经怀孕6个月时间，所以玛利亚就去找伊丽莎白，就知影讲伊已经怀孕这项代志。这是学者的研究，咱检测会通照咱所会通理解的来了解。今日另外一个主角，就是经文中间所讲的玛利亚。伊同款面临真大的烦恼，也感谢玛利亚所拄着烦恼会比伊丽莎白搁较沉重，因为伊是未婚怀孕。虽然迄时阵玛利亚甲约瑟已经有婚约，就是讲已经订婚啦，但是伊却也未互约瑟带过门，所以玛利亚伊怀孕的代志。一定是甲约瑟无关系啊！伊甲约瑟无关系。但是照摩西律法的规定，玛利亚伊爱互人带到伫老爸的家的门骹口，然后互本城的人用石头来甲伊钉死，因为伊伫老爸的家行淫乱的事，伫以色列中间做见笑的事。但是咱知影。玛利亚伊的怀孕，并毋是因为犯淫乱的罪，
是上帝伫玛利亚身上特别的工作，就好像天使玛利亚所讲的话，因为伊所怀的胎要做大，要做至悬的囝，主上帝要用伊会做大笔的位，互伊，伊要做王伫雅各的家到代代，伊的国也无穷尽。虽然玛利亚对天使话也感觉真戆硬，伊也对天使讲：“我也未出嫁，我未嫁人，免哪有这样事会发生。”但是玛利亚犹原谦卑领受这个真重大的使命，所以玛利亚对天使讲：“我是主的女婢，甘愿照你的话应验伫我。”当然，玛利亚未婚怀孕这项事，嘛毋是真公营的代志。拄则讲，伫迄个时代，有可能会互人用石头钉死，所以无可能世界去宣扬啊。伊只会通稳重这个秘密。虽然看见伊丽莎白甲玛利亚因怀孕的代志，拢只是甲伊稳重起来，到伫因生囡仔以后，人才会通知这个代志。后来天使伫玛利亚迄未婚夫约瑟的梦中来显现，并且指示伊着要照原来的计划，就是迄个婚约，带玛利亚入门。因为这样事的发生，是为着要完成上帝救赎的工作甲计划。两兄弟，咱对这个发生伫高龄产妇伊丽莎白甲未婚妈妈玛利亚的身上这款奇妙的事，会通互咱什么款的信仰反省？点在点伫21世纪的今仔日，对高龄产妇这样事，咱袂感觉真奇怪啦。因为这个生物科技甲基因工程，实在是愈来愈进步。一个互医生来宣布讲，已经无法度怀孕，还是讲早就已经过迄个更年期的妇人人，拢会通过先进的医疗技术，得到怀孕的机会。但是，值得咱来思考的代志，就是讲，咱安尼做的目的到底是为着什么？是想要伫人类的历史文明中间来证明什么？几年前，2018年，台湾有一位妇人人，62岁的妇人人，通过人工生殖，这款的方式，顺利来破腹生产一个查甫婴。这应该是台湾有史以来上高龄的产妇啊。根据这个整个世界的这个记录目前世界上高龄的这个妇人人怀孕的妇人人是印度一名72岁的妇人人，伊是经过试管婴儿的方式来怀孕，最后伊也生一个查甫婴。也全球目前上高龄自然受孕、自然受孕这款的妇人人，是美国一个59岁的女性。最后伊也是用破腹的方式来生一个婴仔。但是咱无法度否认，高龄怀孕对妇人来讲是真危险的代志。咱常常咧讲高龄产妇。因若是对伊家己本身的身躯的影响真大，甚至对伊腹肚内底这囡仔嘛影响真大。所以咱无鼓励讲高龄的妇人人阁继续怀孕来生囝这样事。当然有一寡妇女又愿互迄个传统风俗来影响，认为迄个传宗接代，是因生命中间上要紧的使命。所以，因才会愿望讲，通过各种的方式，互家己有怀孕生囝的机会，免得因着要去承受，无法度为着丈夫的家族来留落子孙迄款的见效。
总是是毋是会通怀孕生囝，敢毋是出对上帝的作为吗？也既然咱常常安尼讲，囝儿是耶和华所赏赐的产业，怀孕的胎是伊所予伊的报赏。那呢，无论咱是毋是有得到儿女，拢有上帝美好的旨意甲恩典。所以，对于一直无法度得到囡仔的夫妻，咱嘛毋免伤过悲伤，伤过绝望。检测咱会通转变迄款简单会通生养家己的儿女即款的观念。现在有愈来愈侪的夫妻是用即款领养的方式来成做父母的角色。一方面会通帮助者无家庭的囡仔会通得到家庭的温暖，也另外一方面是会通互无法度生育的夫妻有机会来成做父母。总是真可惜，有侪思想较保守的人，依然无认为领养的囡仔是属于家己亲生的囡仔。其实有一寡翁仔某，因为工作的关系，因为健康的关系，所以因无法度生养囡仔，所以因就调往去领养囡仔这个方向去思考。尤其是有一寡海外的宣教师，也是牧师，因为工作的关系，因检测会去思考着讲，因若阁生养囡仔，会去影响着因伫迄个所在服侍。我相信上帝也平平会祝福互每一位领养囡仔的父母，并且帮助因用更较侪的耐心，用更较侪疼心来教养囡仔，互因的囡仔伫咧成长的过程中间，因为有疼因的父母，有疼因的亲人，也搁一个健全的家庭，因就会通感受到好亲像是有亲生的父母甲因疼惜即款的感受，同时也会通互因得到健康的身心灵。所以这对咱今经文中间这个高龄产妇伊丽莎白，检测咱会通有即款的思考。毋是讲去领养毋好，总是咱若是要去领养囡仔，家己爱有计划，互咱爱知影讲去领养的囡仔，咱嘛爱照好亲像是亲生的囡仔，安尼甲伊照顾，互伊会通得到家庭的温暖，父母的疼。第二位关系未婚妈妈的议题，就是玛利亚的议题。检测伫过去平方甲保守的迄个时代中间，未婚怀孕，也是讲未婚生囝，检测只有两条路。一条路就是互伊的家族来赶出去，也第二条路检测是互人禁治人，就是讲甲伊杀死。若是咱暂时莫去讨论有关这个未婚怀孕，是因为无踮伫婚姻关系下面的怀孕即款的原因，咱来了解迄个未婚妈妈的时阵，其实有侪的时阵拢是因为伫不得已的情形下面，因才会怀孕，也就是讲，因的怀孕是无法度去选择的。特别是踮伫破碎家庭大汉才会少女。过去咱的社会较无重视儿童、少年，也是讲女性的权益，所以常常有人会因为这个非法性交易、性侵害、甲性剥削等等的代志，就有产生侪这未婚妈妈的问题。互咱感觉真受气，上艰苦心的就是，既然有家长因为欠钱去买毒品，欠钱去买酒来啉，煞将家己的查某囝推入火坑啊！啊是讲为着要满足家己的欲望，来伤害家己的查某囝。因为这样事，
1986年，这个传教士高爱市，甲这个梁万惠女士，以及一寡基督徒，因为上帝疼，因要关心台湾一寡不幸的少女，所以伫遐真努力来创设中途之家立新园，大新开创了国内民间机构收容不幸少女的先锋，互因的性命也会通亲像花开共款，遮尔会通沁出伊的香味，并且伫1988年也创设了台北市财团法人立乡社会福利事业基金会，2001年阁正式登记升级做全国性的财团法人立乡社会福利事业基金会。咱看见因的用心，因看到这个社会遮尔有需要帮助的少女，所以因设立这个中途之家，来互遮的少女得到帮助，互因知影讲，因受到这款的代志，毋是因家己的决定，是因为因受到伤害，因需要互主耶稣来医治。所以伫这个立新基金会内底，过去常常有因为这个处置的代志，伫遐出来行街头，伫遐来抗议，希望政府会通来关心这项事。当立新基金会有愈来愈多元的发展，毋是单单伫遐关心处置的代志，也有去关心到女性的这个权益的代志。所以咱看见过去这个宣教师，这个基督徒这尔努力去看到社会边缘的人，这个妇人人，这个妇女，这个少女的需要，来建立这个基金会，互这个人会通得到帮助。虽然伫现今的社会中间，这款因为非法的性交易，也是性侵害、性剥削，这等等的代志，造成未婚妈妈的情形愈来愈少。但是咱有缘就要详细来观察、注意咱身躯边的每一个人，特别是一寡弱势的家庭。毕竟咱有缘是比较较倾向迄款家丑不可外扬，家丑不可外扬这款的观念。拄着这款代志也上好莫讲啊，因为这是咱的文化。若是咱有发现讲类似的事件发生的时阵，除了爱协助受害者会通得到好的安置甲保护以外，也爱去找求一个管道，互来替因争取迄个权益。上要紧的是，咱着要因上帝疼来接纳伊，互主耶稣来医治因的身心灵。两兄弟，咱袂当否认，伫生活中间确实有侪的代志，互咱感觉真烦恼、真操烦。但是有时阵，这个烦恼甲操烦，真正是想多啦，咱想多。所以保罗伊要甲咱提醒，一切无得看路，多多万事着用祈祷、恳求甲感谢，将恁所求的摆咧伫上帝。就上帝平安搬过一切人所想会到的，要伫基督耶稣保守恁的心、恁的念头。所以，等后一摆，咱搁再一摆，因为烦恼来感受到无法度有平安的时阵，就会记得迄个解决的方法，就是祈祷、恳求甲感谢。咱也要随时注意到遐身躯边互烦恼困扰的人，检测咱无气力，也无法度来解决因的问题。但是咱会通诚做听因讲话的人，诚做一个倾听者。当然，若是咱知影有啥物款的资源，会通来协助因解决问题，会记得帮助因来得到资源，互因也
会通无搁再为着因所拄着代志来操烦、来忧闷，互咱互主耶稣来拣选，成做和平的囝。其实咱也爱成做仁慈的囝，吼，成做去喜乐主的疼的囝，互咱身躯边的每一个人，通过咱的性命，也会通领受到主的恩典。互求主帮助咱，通过今日的分享，互咱知影伫即个社会中间，有真侪需要咱关心的人，咱要怎样来看见因的需要？互咱是毋是有看见因的需要？互咱学习即个功课，咱同心来祈祷。主，阮的上帝，阮伫你面前，搁再一摆要来向你忏悔，因为阮想过注重家己身上所发生的代志，直到阮真欠缺去看到伫阮身躯边遮个人的需要。主，阮知影你互阮成做你的儿女，互阮有份踮伫你的国度内底，是因为你大心疼阮，你也期待阮去分享即款的疼，伫阮四周围每一人的身上。主，阮知影伫即个世代中间，检采侪代志的发生，会互阮感觉真烦恼、真忧愁。总是阮知，主耶稣，你是阮的帮站，你是阮的倚靠，你要背负阮一切的重担，互阮因为倚靠你，就无搁再有烦恼忧愁。总是阮知，伫这个社会中间，有侪人因需要帮站，因也未明白耶稣，所以因无法度伫信仰的顶面来得到安慰。主，当阮有看见这伫心灵软弱、需要帮助的人的时阵，阮也愿意成做听因讲话的人，互因将心事对阮来讲，也阮有机会来将福音分享互因知影，互因知主耶稣伊愿意听阮的祈祷。主耶稣伊也捌讲，见若劳苦背重担的人，就会通就近伊，伊要互阮来得到安息。主帮助阮，互阮伫即个社会的中间，成做一位和平的使者，也成做一位显明上帝公义的使者，搁较会通成做一位分享主耶稣疼的使者，互即款分享来成做阮社会遮边缘的人因的福音，也互因有机会明白耶稣成做上帝的儿女。主帮助阮，伫即个社会的中间，成做更加严，来兴起主你的福音，你的救恩。祈祷恳求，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阿门。请咱来吟圣诗第140首。耶稣的手扶持我。耶稣的手扶持我，安稳伫伊行前。恁来若永远掠我，互我灵魂安宁。温柔疼痛的声音，化解我心忧闷。对阳光
常安慰施恩。耶稣的手扶持我，安稳伫伊胸前，恁来若永远掠我，互我灵魂安宁。上帝的话奉献，只是请咱来准备心奉献。虽然还佫未有实体的礼拜，请咱依愿用心向上帝来献上咱生命的所有。请咱来吟奉献的诗381首，甘心的奉献。伫报告进前，请咱来看今日的经句。今日的经句，请咱来读台语2遍，华语1遍。请，因为上主所讲的话，无一句无力，
路加福音1章37节。因为上帝所讲的话，无一句无力。路加福音1章37节。因为出于神的话，没有一句不带能力的。路加福音1章37节。下面请听我来报告。因为恢复实体的礼拜，咱需要有充分的准备甲规划，所以经过小会审慎的评估了后，咱本会决定伫个8月初9进前维持线上的礼拜，甲线上的周间聚会，请兄弟听候恢复实体的礼拜通知。第二项，今日主日的中职线上的8月2基础班，改伫暗时8点来上课，欢迎有兴趣的兄弟嘛会当来线上参加。牧师会伫个上课进前，将 Google Meet 的会议代码甲连结放伫咱教会群组内底。第三项，拜三暗时8点举行的线上祈祷会，也欢迎兄弟咱三个来参加。即马学青团课嘛是，改线上聚会了后，嘛是人数愈来愈侪吼。像有对美国的，也有对台东的，也有对台中的，伊嘛拢线上来参加学青团课。所以咱嘛是爱来学习来参加咱线上的祈祷会。其实我感觉这嘛是对咱真方便啦，咱拢毋免出门。伫咧厝诶，就会当来参加聚会。第4项是请兄弟特别为着已经注疫苗诶兄弟来祈祷，来减轻逐样诶副作用。还佫有为着还未注疫苗诶兄弟来祈祷，也求主互因有平安静诶心来听候。其他代祷的事项，集体的代祷甲教会事工的代祷，请咱家己来看，放伫咱灵修代祷的生活中间。下周的事项是，司会是新温执事，司琴是春代姊妹。咱请牧师来补充报告。伫遮补充报告一项事，就是咱周报内底有刊，即个咱小会议事录的摘要吼，有3遍的小会议事录的摘要，请咱则来详细看，互咱知影讲教会小会有决定什么款的代志吼，咱伫即个第3面甲第5面的所在，有关咱小会议事录的摘要吼，伫遮补充报告。请咱来吟上营的诗390首，吟诗线请牧师祝祷。愿主耶稣基督恩典、天父上帝的疼痛、圣性的相通甲感动，甲恁众人常常三角伫地，对这事直到主过来，阿门。哈利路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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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阿门。
做避讳。